世上最致命的动物，身长3到5公里，体重约在2到2.5毫克之间，只有一对翅膀，但每秒钟可以震动594次，飞行时速可达1.5到2.5公里。而它身上最精密的武器，得用显微镜才能清楚看见。这是感觉毛，能侦测空气中的热气、二氧化碳及汗水中的乳酸，也是它锁定猎物的武器。确定目标之后，它会把像针一样的口气刺入皮肤，留在皮肤外这个弯曲的结构，是它有如刀鞘一般的唇瓣，用来保护与支撑细长的刺吸器，让它顺利找到血管吸食鲜血。为了防止血液凝固，它会释出由乙酸所组成的唾液，副作用就是使受害者的皮肤红肿发痒。若它身上带有病毒，也就在这时随着唾液入侵人体。而被蚊子叮咬，就像走在大马路上一样稀松平常，自以为安全，其实危机四伏。蚊子并不是天生的吸血鬼，事实上，不管公蚊母蚊，都可以靠花蜜、果汁维持生命。因为吸血对蚊子来说是攸关生命的赌注。只有准备生育的雌蚊才会为了补充营养铤而走险。但这伟大的母爱却被登革病毒利用，被扣上置人于死的恶名。这就是幕后黑手登革病毒，大小只有我们头发的10万分之1。它们跟着血液进入病媒蚊的蠕肠，感染肠壁细胞，接着穿越肠道，感染蚊虫的血球细胞，最后到达唾腺。只要能征服这里，这只蚊子就等于和登革病毒签下卖身契，终其一生都要当它的佣兵，替它传播病毒。生物防治说穿了就是《孙子兵法》里的第三计，借刀杀人，用孑绝的天敌来执行灭蚊任务。在登革热防治史中，这不是新招，像是盖斑斗鱼、大肚鱼和孔雀鱼，都常被卫生单位指派为灭蚊任务的打手，而且成效非凡。不管是什么方法，和病媒蚊的这场战争，因为越演越烈的全球气候变迁，势必进入白热化的阶段。目前的研究显示，南部的埃及斑蚊短期之内还没本事北移入侵，但越来越温暖的气候对埃及斑蚊和白蟹斑蚊来说，无疑是他们养兵练兵的最佳条件。面对变天带来的公共卫生问题，我们得做好万全准备。